所以我们在用这个包膜神器的时候，记得我们的后照镜是要收折起来的。那记得我们要从这个经线的这个位置开始。重来一次。冷掉了，因为煎还没有来煎11、12度而已。因为我刚好我这一段的废料是在这边了，我原本想说这边应该没差，但是看起来是不行。这边我们还是必须要把这个包膜神器的部分都要让它平铺到，不然我这边原本应该是有一个吃力点的，但是它变成说它腾空了嘛，它翘起来，那还好，因为这个我们自己在手做就好了。我们就把多余的地方把它修掉。那我们这时候来看它，因为我之前影片就常讲，一个好的上膜上去就是要有8、9成像的，那它这个是标准的，有8、9成像，但是我们要看它的力的方向是不是正确的，微微的抬起，然后回烤。哦，它这个是非常正确的哦，因为它这是非常正确的，因为你把它抬起来，那我没有说力，你烤箱去烤，它是非常自然的竖下去的哦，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标准的一个后照镜，因为你这样测试交出去，你后期遇到的它只会越竖越紧。比较有问题的应该是这边啊。OK， 这边也是都没问题的哦，所以那个包膜神器确实是，我个人是觉得不好用啊，因为对于我们这种会拉的人而言，因为我要拿那一支，我会不知道该怎么拿哦。但是对于你们还不懂的话，那个包膜神器确实是可以用的，因为它包上去都是非常正确的哦。我们现在看下面这个地方，下缘的位置，敲一下。哦，我们现在因为它的切线是在这里比较深，这边有灯条哦，它的线在这里。它现在这里，那所以这时候我们要看它是不是一个正确的，就是一样，把它微微加热。这边就没有到很漂亮，但是还是可以接受的范围，因为是做得起来的。问题是因为我刚没有整个平铺在那个神器上，所以它这边是有弹开的。那当然对于我而言，这边的问题不大了。好 ，OK。